8月份重症就有359例，基础疾病合并新冠死亡呢18例。很多人都说新冠过去了，但2024新冠症状指数搜索呢还在增长。因为不管是感染后还是长新冠，也就是后遗症，都对我们的生活健康造成了不少麻烦。这次新冠呢是奥米克戎变异株 KT.2， 主要症状呢是发热、无力、咳嗽、鼻塞、咽喉痛、浑身酸痛，对呼吸道影响比较严重。所以老年人、有基础疾病的、免疫力低下等人群一旦出现了新冠疑似症状会更凶险。除了做抗原检测，一些相关常备药物呢就显得更重要了。不少人对于新冠的治疗可能还停留在2年前，以为新冠特效药只有进口批药，不好买还贵。现在咱们有自己的新冠特效药仙诺特韦片，它是国产的3CL 靶点抗新冠病毒创新药，可以有效减少病毒复制，从而缓解症状，促进身体呢快速恢复。而且它还是国内首款获常规批准的抗新冠口服药，具有临床证据，功效呢和安全性更加稳定，目前已经纳入了医保体系。当然在药物治疗同时平时注意多锻炼身体，规律作息，提高自身免疫力，做好日常防护工作。最后呢提醒一下，马上到11出行高峰期了，外出要做好防范。